OK， 第三天，我们今天的计划行程是去卧佛寺跟大皇宫，先去大皇宫 ，Let's go。昨天买的帽子超级可爱。现在要出来搭车，准备去大皇宫。曼谷早上的那个塞车也是没在开玩笑的。6点到的，我们五点，我们也是在高楼哎，我们在82。Thank you。要进去那边啊，没有进去了。准备进去买票，网络上资讯说吉莱兰欧巴，这边是最贵的欧巴，欧巴。好了，买好的票，欧巴po。他说现场不可以用那个麦克风，所以我们把那个GoPro拔下来。他的票长这样子。泰国人本身不用钱，那外国人的话一个人500。这个玉佛，玉佛，看完了玉佛寺，现在走出去，真的很热，很热，很热，很热。那下一站看看去哪里，真的是满头大汗呐、啊。好了，还蛮漂亮的，值得这边走一走。那看到佛像呢，它还有分三个季节。今天看到的是冬装，还金佛，金佛跟披在那个玉佛上面。Thank you.
好了，这个位置是拍卧佛最好的位置。坐一个小时的车，好凉。好，第四天，后来发现从那个 Klook 订的车回程的，竟然变成小车了。我是因为来的时候是大车，我们才想说，如果是这个价钱的话呢，从饭店到机场大车的话还 OK。结果发现来的接的是一种拖沓的小车，所以在 Klook 订的话，时好时坏了，看机运这样子。因为来的时候这是大车，有点让我们很兴奋，很兴奋。结果回来的时候变成这种小车。那这种车呢，我们在那个 App 上面看到的话，就像说你自选那个 Premium， 也大概是600多块，这样子。